好，我们今天来升级 CHR 的刹车系统。那这是它原本的前碟盘，它的直径是 300mm， 我们帮它升级 330mm。那这个啊，它还是整个做一个防锈的，你看一下原厂的，整个都已经生锈了。好，那我们话不多说，快点做安装。好，我们已经把碟盘装上车了。那我们这次啊，还顺便帮车主升级了金属陶瓷的 CG 等级的刹车皮。那我们等一下再把轮框装上去，看一下整体完工的样子。